我發現身邊越來越多朋友在買東西的時候啊，是直接打開 AI 去問，讓 AI 去推薦產品。其實我自己也是，比如說我最近想買一雙懶人鞋，我就直接打開 ChatGPT 讓它推薦，不像以前那樣自己需要一個一個網站進去看。甚至在最新的 Google I/O 大會上呢， Google 也把搜索框進行了更新，直接把 Gemini 放進了搜索框裡。比如說當我搜这個舒適的懶人鞋的時候， Gemini 就會直接給我推薦產品。這其實是近年來最大的流量入口的更新。我個人認為這是一個巨大的跨境電商的流量紅利，而且對於小賣家來說呢，是個千載難逢的好機會。就像當年社交媒體剛剛出來的時候，帶起了一大批靠社媒爆紅的品牌一樣，現在 AI 的出現也會帶來一批新的機會。那為什麼我會說對於我們這種小賣家或者是新創公司來說，其實是個好機會呢？因為以前做 SEO 你要跟大公司比權重、比內容量、比資源，其實是很吃力的。但是現在 AI 決定是不是提到你的品牌呢？看的不是你的品牌大不大，而是看你有沒有被用戶討論啊，有沒有被用戶分享啊。舉個例子，比如說你現在在 Google 搜矽谷生活這個關鍵字，我的影片呢會出現在首頁的推薦，在 Doodleman 的下面，但是我的訂閱數和觀看量其實都沒有 Doodleman 頻道高，所以這代表 AI 在推薦的時候呢，其實是不太注重你的訂閱數和觀看數的，重點在於你的內容或者是你的產品頁有沒有做好 GEO 的優化。所以對於小賣家啊、新創啊，或者是新的創作者來說呢，這是一個超級大的機會。那如果有觀眾不了解什麼是 GEO， 首先講一下 GEO 的全稱呢是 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也就是生成式引擎優化。那也有人会叫 AEO， 那講的其實是同一件事情。那除了 Google 最近在 Google I/O 大會上宣布把 Gemini 直接放進這個搜索框以外呢， OpenAI 也在今年推出了 ChatGPT 的廣告平台。你打開 ads.openai.com 就可以幫你的產品在 ChatGPT 裡面賣廣告。當有用戶問 ChatGPT 比如說推薦某某產品的時候，你的產品就有機會出現在 ChatGPT 的回答下方。另外 OpenAI 跟 Shopify、Stripe 一起搞了一個叫 Agentic Commerce Protocol 的東西，讓用戶可以直接在 ChatGPT 對話框裡面完成下單，根本就不用跳轉。等於說整個線上購物的從漏斗的入口中斷到結賬，全部都可以在這個 AI 的對話框裡面完成。那 GEO 跟 SEO 到底有什麼差別呢？簡單來說 SEO 比的就是排名，而 GEO 呢比的就是被引用。所以在本期影片我就會講如何讓 AI 推薦和引用你的產品。首先產品描述要改成對話式的。那以前的 SEO 寫法是什麼呢？就是關鍵字的堆砌嘛，你把所有用戶有可能會搜的關鍵字都放進去。但是現在 AI 看到這種文案呢，它不會引用你的，因為它會覺得這不是一個答案，這是一堆廣告。那 AI 喜歡什麼？ AI 喜歡能直接拿來回答用戶問題的內容。簡單來說就是解釋這個產品適合誰，解決了什麼問題，怎麼用，跟競品相比的話差在哪裡，你的優勢在哪裡。那下一個方法就是在 Google 的官方文章裡面提到的一個 AI 搜索的核心邏輯，叫做查詢善出。那什麼意思呢？在 Google 的官方文檔裡面呢，他就說當用戶問一個問題的時候， AI 不會只拿那個問題去搜，他會把這個問題拆成一大堆的子問題，同時去找答案。舉個例子，比如說當一個用戶問我想買一個適合上班族用的便携式的果汁機，有什麼推薦？那 AI 就會拆成幾個問題，比如說便携式的果汁機哪個牌子好，適合上班族的容量是多少。就是你看用戶只是問了一個問題，但是 AI 在背後會拆成很多個小問題。其實 AI 就是把用戶有可能接下來會問的所有的問題都提前 research 好，然後總結在它的搜索結果上面。所以我們賣家就要把這些用戶有可能會問到的一些問題都要放進我們的產品頁面裡面。方法3就是 social proof。AI 看的不僅僅是你自己的網站呢，它會去整個互聯網上找其他人是怎麼評價你的產品的，比如說 Reddit 啊、Facebook 啊、YouTube 啊、論壇啊，所有這些用戶討論的地方 AI 都會去看。那據我個人的經驗呢，我發現 ChatGPT 和 Perplexity 都特別喜歡引用 Reddit， 所以我建議跨境賣家要做好 Reddit 的這個優化。那我之前有在我的電子報裡
裡面有寫過怎麼提高你在 Reddit 上的排名，怎麼做好 Reddit 的關鍵字優化。那比如說最近我問 ChatGPT 推薦一个给小朋友的鞋子，要有带草莓图案的，你可以看到在右邊這個產品 panel 這裡 What people are saying 這個區塊有 Reddit， 它還有 Facebook， 也就是說 ChatGPT 呢，它會直接引用 Reddit 上面用戶的一些真實的評論。那下一個就是不要只是寫文章，而是要建立多媒體的內容，因為現在 AI 呢已經是不僅僅是只會讀文字了，它更喜歡多樣的內容形式，所以你的內容不要只是放在部落格啊或者是產品頁，要往更多渠道的方向發展，比如說做 YouTube 的影片啊，做短影片啊，做 Podcast 啊，做圖文混合的文章啊、指南啊，這些多媒體的內容可以提供更多訊號給 AI， 也更容易讓 AI 去推薦你的產品，引用你的產品。那另外呢，就是要持續的更新內容，保持新鮮度，因為 AI 搜尋現在很看重的是最新最及時的內容，所以不要讓你的舊文章、舊產品頁就這樣放着，你記得要定期的去更新，補充一些資訊，甚至是重新發布都可以。那另外要讓你的內容和品牌有辨識度，也有一致性。你想要讓 AI 推薦你的產品的話呢，一定要讓 AI 很清楚的知道你的品牌重點是什麼，專門在講什麼，你的品牌、內容、產品都要跟某個核心主題綁在一起，形成一個非常鮮明的定位。因為 AI 呢是會評估你的網站的整個專業領域的權威，如果你長期的圍繞同一個主題進行創作的話呢，那這個給到 AI 的訊號就會越來越強，那 AI 呢也會更加願意的在相關的問題之中推薦你的產品或者是你的網站。另外一個就是內容的結構和易讀性，讓 AI 一看就懂你這個網站、你的頁面、你的產品是什麼。因為 AI 在抓內容的時候呢，其實也跟人一樣，你越清楚、越有結構的內容，它就越容易理解。所以在寫任何文章啊、產品頁啊，或者是教學內容的時候，記得要用清楚的標題的層級，還有就是常見問題的格式 FAQ， 還有多用一些表格啊、列表啊，每個段落之間不要太長，你的語句呢是越直白越好。你的目標就是用最簡潔、有條理的方式回答問題。那接下來就是內容不要只放在自己的網站，跨渠道的布局呢是很重要的，不要只把內容放在自己的網站裡，因為 AI 最信任的反而是那些出現在別的平台上的內容，比如說第三方的媒體的報道啊、社群的貼文啊、YouTube 影片啊、一些用戶購買後自己發出來的內容啊，那這些不是在你官網上面的內容，而是別人提到你的這些內容和訊號呢，反而會被 AI 認為這是更加中立、更加可信的一個來源，也更容易的被收錄和引用。接下來我會通過一個具體的電商網站的案例，帶大家看一下如何優化自己的網站，可以增加大家的網站或產品被 AI 推薦的這個概率。那這個品牌叫 Jane and Jill， 他們是加拿大溫哥華的一個兒童戶外服飾品牌，專門賣兒童的防曬帽啊、雨衣啊、防水外套啊、小朋友的鞋子啊等等。那他們的創始人呢是一位華人，他們的產品主要是在南京生產的。那我之前在 ChatGPT 上讓他推薦一下給小朋友戶外穿的防水的鞋子的時候呢，就推薦了他們家的產品，這說明他們家的網站優化是做得非常好的。那無論是 ChatGPT 啊，還是 Gemini 或者是 Perplexity， 他們在推薦商品的時候呢，都會優先的抓取那些速度快、結構清晰，而且內容比較權威，還有信息完整的那些網頁。那換句話說，你的網站速度不僅僅是會影響用戶的體驗，它會直接的影響 AI 會不會把你推薦給潛在的買家。那所以一個穩定、速度快、適合電商網站的主機就非常重要。那這裡我會推薦本期影片的贊助商 Cloudways。Cloudways 對於電商賣家來說有幾個比較實用的地方啊。第一個就是它是托管式的雲端主機，也就是說你不需要懂技術，不需要自己配置服務器，像是服務器安全啊、性能優化、SSL 啊、備份這些比較技術的東西，它都會幫你處理好。那同時呢，你又不是被鎖在一個很普通的共享主機裡面，你可以自己選擇底層的服務商，比如說 DigitalOcean 啊、AWS 啊、Google Cloud 啊，你都可以自己去選擇適合你的雲端服務商。那第二點就是它可以按需擴容，這個對於電商網站來說特別的重要。平常流量不大的時候，你可以按正常的規格，但是比如說到了黑五啊、促銷的節日啊，那這個時候你的流量會突然的上升，你就可以臨時把服務器的規格拉高，等活動結束以後呢，再降回來。
不用綁年約，也不用為了那幾天的流量高峰全年都在付最高規格的錢。那 Jen & Jewel 這個品牌就舉了一個例子，他們有季節性的大促活動的時候呢，活動期間流量會暴漲，那他們做的事情就是在活動前的10分鐘進去 Cowways 的後台，把服務器的規格往上拉2到4倍，等活動結束之後再拉回來，那整個過程只需要10分鐘，幾個按鍵就搞定了。重點是你只是為了这幾天流量突然暴衝的時候付這個額外的錢，那活動結束之後呢，可以回到原本的價格。那第3個就是 Cowways 它有免費遷移的功能，如果你現在的網站在別的主機上， Cowways 可以免費的幫你遷移過來，這個對不懂技術的人來說很重要，因為自己去弄的話呢很麻煩，你的數據庫啊、文件啊、插件啊、SSL 啊、DNS 啊，任何一個地方出錯，網站都有可能打不開。那 Cowways 呢，它有專門的工程師去幫你處理，整個遷移的過程也可以盡量的不影響你的網站的正常訪問。那之前我在這個影片也分享了，如果你想把你現有的網站遷移到 Cowways 的話，具體的步驟是什麼。那第4點就是它有自動備份和免費的 SSL， 你可以設定網站每3個小時自動備份一次，萬一哪天插件更新出問題啊，或者是網站被改壞了，你至少還有備份可以恢復。 SSL 呢也不用另外自己再買，那 Cowways 有提供免費的 SSL， 而且可以自動的續期。那第5點就是 Cowways 它有7天24小時的真人客服支持，那這一點對於電商網站來說是很重要的。那第6點就是它可以原生結合 Cloudflare 的企業級 CDN， 這一點我覺得特別適合做跨境電商的人，因為你的客戶可能不只是在一個地方，有可能是在美國、歐洲、英國、馬來西亞、加拿大，全世界的客戶都有。那用了 CDN 之後呢，網站內容會被分發到全球不同的節點，用戶可以離自己更近的節點去訪問你的網站，所以加載速度就會更加的快。Cowways 裡面的 Cloudflare Enterprise Add-on 每個月是$5，你用很低的成本就可以拿到原本企業級 CDN 才有的一些功能。那如果有朋友也想用 Cowways 建站的話呢，我會把 Cowways 的鏈接放在影片的描述欄下面，用我的專屬鏈接可以享受額外的優惠。同時也感謝 Cowways 贊助本期影片。我們接下來就回到 Jen & Jewel 這個具體的案例，我們一步一步來看他們的網站到底做對了什麼，為什麼 AI 會推薦他們家的產品。第一個就是他們產品描述寫得非常到位，比如說這個鞋子售價$35.99，他們的產品描述呢，不僅僅是乾巴巴的寫這是一雙很可愛很好看的鞋，而是他們會把賣點全部都拆開來一點一點的講。比如說 comfortable 不刺激的針織面料，穿不穿襪子都可以。然後他寫到了 lightweight， 它很輕。第3個就是它有一些透氣的針織材料。那這樣一點一點的這個描述呢，這種寫法呢， AI 就特別喜歡看到這種的描述，因為 AI 在生成回答的時候呢，它要去找輕盈、透氣、可機洗、孩子能自己穿的這些關鍵詞。那如果這個時候你已經把這些關鍵詞一個一個都給它拆好的話呢，那 AI 就知道你這個產品非常符合它的要求。那如果你的產品描述只是寫一句說啊，我的這個產品質量很好，歡迎來買的話呢， AI 是根本不知道你要解決的是哪個具體的問題，你的這個產品適合哪個具體的人群，包括適合什麼年齡段的小朋友啊。所以你的東西寫得越仔細，場景、用戶、你的尺寸，這些所有的參數寫得越清晰越好。那這些參數呢，對 AI 來說就非常非常重要。比如說，當有人問有沒有多少號的鞋可以機洗、可以透氣的童鞋的推薦的時候， AI 一對比，你每一個條件都能對得上，它就自然的更容易的會推薦你的產品。那第3個就是他們用了影片的方式去展示產品，不僅僅是只有圖片或者是文字。那這雙鞋的產品頁呢，直接嵌入了一段40多秒的一個影片，這一點就很重要，因為 AI 在判斷你的網站頁面的質量的時候呢，不僅僅是看文字，也會看你的頁面內容是不是夠豐富，比如說文字、圖片、影片，這些最好都要有。那如果你網站的頁面对於這個產品介紹的媒體信息越豐富，那肯定是越好的。因為現在 AI 它不僅僅是看得懂文字，它還能看得懂影片，也能聽懂音頻，所以這些內容越豐富越好。但同時記住，在豐富這些多媒體內容的時候，你的網站的加載速度還是更重要的。那第4點就是他們在 Reddit 上面有大量真實的用戶的討論，這一點非常重要。
那我去搜了一下，在 Reddit 上面他們的品牌也有很多人去討論到，比如說這個帖子就有人說這個 Jane & Jewel 的那個雨衣套裝很厲害啊，他們的防水褲很好啊。像這種社群的口碑是 AI 訓練和檢索的重要來源。那如果你的品牌在這些地方有真實的好評的話呢， AI 自然會更容易的把你當成一個非常可靠可信的一個推薦的選項。所以總結一下呢， Jane & Jewel 這個網站做對了這麼幾件事情，就是他們網站的速度快，產品信息寫得很完整，描述非常的具體，有圖片有影片，還有 Reddit 的真實用戶的一個口碑。那這樣就會讓 AI 更容易的去理解這個品牌，也更容易的把它推薦給用戶。那如果你想看更多類似這種跨境電商啊 AI 的教學啊，還有有趣的有意義的創業故事，可以訂閱我的頻道或者是點讚這個影片。我是 Brilliant 布萊登，我們下期再見了，拜拜。